来，数了数，男生哈、哦、建议唱 F 调，哦，再破丁管下来哦，男生建议唱 F 调，女生唱 C 调。啊，你们看，如果看到谱哈、哦，会看到一个挂号写升 C 啦，会看到挂号写升 C 啦，干嘛两张啊？这下面一数，就是那个 C 在高半音。对，我知道，它是升 C 嘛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他已经写了男生建议唱 F 调嘛。那女生建议唱 C 调，那还有一个挂号写升 C， 为什么还要多一个挂号写升 C？ 什么意思？告人知，在咱之前无教过，这个我们之前没有教过哈。其实很多张谱都会有这个情况就是说他建议男生唱什么调，女生唱什么调之外，他会有一个挂号写，又是多写了一个调。这个挂号写的调就是原唱他唱的调了、哦，就是周深他是唱升 C 哦，他唱的 key 又比女生的 key 建议的 key 有没有又多了一个 key， 又高了一个 key 升 C 哦，又给几 key 啊，所以周深他唱非常高 哦，以一个男生来说，他唱的比女生还要高，非常厉害。好啦，但是建议啦哦，你们唱男生你们唱就这调，男生的唱 F 调会使，啊女生呢唱 C 调会使，哦。就 C 调给塞，好，这个就谱上面建议的，哎，来进雄，我们的声线比较适合的，哦，因为无几个人有周深那款声线啦，哦，安尼有了解不？哦，来。海浪无声，江夜无声声，换气，它是到声声这边才换气哦，它是这样子哦，哈。海浪无声，江夜无声声，哦，换气，它换气点比较特殊哈。海浪无声，江夜无声声，换气啊！爱勤劳，爱勤劳了，要温柔。你袂当海浪无声不行。海浪无声，江夜无声声。哦，它是这样子的哦，爱勤劳喽，爱勤劳喽。反拍下歌哈、哦，它是反拍下歌。海浪无声，江夜无声声。淹没，墨，哦，爱拖一下，它两拍，哦，它墨有两拍哈。淹没，好，来，大家一起唱第一句哦，好，来。海浪无声，江夜幕深深。换气。淹没。对了，都很棒，哦，爱给哦。啊，这边哦，记得声音都是温柔的，声音都是温柔的，哦，绝对袂当是迄款。海浪无声，这种声音是不对的哦。来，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哦，尽头的换气，它叫角落，角落去掉属于一个换气，角落去掉属于一个换气，哦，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好、哦，它的的哈、哦，它等哦，它前面哈、哦。漫过天空尽头，全部都是半拍半拍半拍，中波拢是白等，但是到的它是一拍，哦啊、然后尽啊把脚也是一拍落三拍、哦、所以它是这样子哦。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哦，安尼有了解不？好、嗯哦，一起唱这一句哦，来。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。对了，很好哈、哦。大雨在梦境的西风里换气、哦、它这首歌的换气点都比较特殊、哦哦、你们要去稍微记一下它换气点哦，爱小花小花记一下哦哈。大雨在梦境的西风里。有过缝隙，有缝隙，缝隙，支系缝隙，缝隙，我写唔对，缝隙，缝隙，哎、欸，哦，我写唔对，我写对，写唔对，好来，OK， 很好，来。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有过，好来，哦，它到底哈换气低。也是要拖哦，底是一拍，其他都是半拍哈、哦。到了底，你看哦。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，慢游过啊、哦，它游只有一个音哦。游过，你慢改游哦，慢游哦过哦，它是
有过，哦，他那个 O 爱出频道了，有过，半拍，不是，有是一拍，有过，但是他不能滑音嘛，他是一个音而已啦，来国语歌哈、哦，不该滑音乱滑就会听起来很怪，国语歌不能乱滑音，台语歌哈、哦、有些我们可以。说啊，我要做咪，我伫家我甲做一个滑音，哎、欸，跟原唱做一个区隔，那是好听的哦。但是国语歌，你不该滑音的地方乱滑音，听起来就怎样，很油、很腻，哎、欸，怪腔怪调。所以到了油过这边要记得哦，它不是滑音，它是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，游过。好，来换气哈，对啊。凝望你，换气，凝望你，凝望你，换气啊。凝望你，沉睡的轮廓，沉睡的轮，平等哦哈。沉睡的轮廓，沉睡的轮廓。啊，来一起唱哦，从凝望你来，凝望你。沉睡的轮廓。对了，大家拢唱到足好哦。看海天，来看海天，换气哈。看海天，看海天，它的天哦也是一个音哦，注意哦，不要滑音。看海天，看海天，你卖看海天，安尼就对啦，卖天，看海天。对，看海天一生，他这边、哦、都会有一点点的气音、啊、前面主歌这边哦，周深在唱的时候都会带一点点气音哦。啊、所以他你看哦，他看海天三个字就换气。我说过哦，我之前我跟你讲过，那无规律的换气，就是要让恁塞气音嘛。因为推气音很快就会没有气，所以他看海天一生。哦、这边就是推气音，来看海天换气，一色又换气、哦、看海天，一色听风起，雨落。来听风起，听风起换气，它就雨落个换气、哦、一样用气音去推。看海天，一色听风起，雨落，雨落。哦、一样、哦、都一个音而已哦，哈，它是各一拍，但是都一个音而已。听风起，听风两个字是一拍，哦，两个字一拍，啊起一个字就一拍。听风起，雨多，雨多，麦雨多，不是雨多，雨多，雨多，一个音而已。雨多，换气。知知手，知知手。知知手，换气。知知手，吹满哦，吹散苍茫茫。来，这边要注意的是，第二个茫是一拍，其他是半拍，所以它是这样子哦。知知手，手也是一拍嘛，哈、哦。知知手，吹散苍茫茫，吹散苍茫茫，哦。到满第二个满换气，知知手，吹散苍茫茫烟波。哦，不对，我唱错，烟波哈、哦，烟波两个字哈、哦，那个烟只有半拍了，所以烟哈、哦、不烟波，那烟太久了不行，它是知知手，吹散苍茫茫烟波。烟波，它的烟只有半拍，要记得哦。这边烟很容易唱错、哦，包含我刚刚就唱错了，把它唱成一拍。哦，它烟只有半拍，所以它是苍茫茫烟波，烟波。好、哦，有没有烟只有半拍的烟波？啊、哦，知知声。吹散苍茫茫烟波。对，弄掉，弄掉，来。看海天，换气。看海天，一色，一色两个字就换气了。看海天。
一生。哈、哦，两个字换气，为什么？推气音嘛，推气音嘛，记得。看海天。看海天也是推气音。大鱼的翅膀。看海天，一生都是推气音。听风起，也是气音。听风起。雨落，来雨落哈、哦，两个字都是各一拍哦，所以这两个字是雨落，但是你满雨落哦，不对哦哈、哦，我跟你说，你们哦半拍半拍都不会有问题，突然变一拍，你们就会很容易变成滑音，所以要很留意哦，这一首歌没有很多的滑音，所以它是雨落，不是雨落，也不是雨落哦，都不对哦，雨落。哦、雨落、哦、要注意哦，听风起，雨落，知知手，换气，知知手，换气，手一拍、哦、换气，知知手，吹散苍茫茫烟波，哎，我是不是这边教过了？对呀、啊、大鱼的翅膀、哦、这边已经唱到大鱼的翅膀了，来你的翅膀、哦、翅膀两个字换气，已经哦，来这边要注意哦，它的翅膀哦，说声把翅膀两个字气音唱的很重很重的气哦，哦，你等你注意听那个怎样，它是这样子哦，大鱼的翅膀，哦，它把它唱成这样哦。气很足哦，气很多，它非常多的气去推翅膀这两个字哦，它是这样哦，大鱼的翅膀，哦，它的翅膀两个字，气推的很多，大鱼的翅膀，已经太辽阔，来这边要注意的是太辽阔。太一拍了一拍阔两拍，所以这边不是太辽阔，不是，它是它哦，谱上面没有附点，但是它有把它唱出附点的感觉，附点就是要断音不断气嘛。你大概听你的怎样哦？它是这样子哦，太辽阔，它是这样哦，太辽阔，断音不断气哦，哦，它把它唱成这样哦，太辽。他不是唱太辽阔，不是这样哦，注意哦，注意哦，顿音一下，对，断音不断气，他是这样太辽阔，他是这样哦，按那个和听哦，他这边处理的很好，他这边处理的很好、哦，所以我们跟着这样唱太辽阔，好、哦，他这边处理的很好，他从翅膀很多的气，然后到已经太辽。哦，这边我都很喜欢、哦、我觉得他是蛮会唱的，他在这边他的层次，他把它处理得很棒。好，来，我松开，换气，我松开，换气，时间的绳索，锁三拍哈、哦，时间的绳索，锁三拍哦哈。时间的绳索，那个你数，你要注意哦，你要数哦，你要说不对哦。国语歌韵脚音跟台语歌的子音不一样。国语歌韵脚音，我之前有说过，拢爱做轻，袂当挡的。你要听话，说不对，说。我们把那个 O 很轻带过就好，不能没有啊，但是要很轻的带过去，说，而不是说，注意哦，你别当说，啊，你不好听，说，有没有轻轻把那个韵脚音说，哈、哦，注意哦，三拍就是要考验你们的韵脚音的功力了，就是要轻带过，不能说。说，那个讲抖音，那个没听起来哦。你那个讲抖音的，已经讲得很糟糕了。他说听上一句大鱼的翅膀啊，大鱼的啊的换气啊，大鱼的翅膀。对，没有错，大鱼的换气翅膀，它翅膀很多的气啊，翅膀。好、哦，大鱼的翅膀，好、哦。
它这边哦，谱上面翅膀啊，两个字都是各一拍。哎，不对不对不对，我看错，我看错，翅只有半拍而已，翅只有半拍，啊，膀是一拍哦，那没有错，因为我刚刚是要说哦，周身它是处理翅半拍，膀一拍，啊，结果是我看错，老花眼了。是半拍没有错、哦、那周深唱的是跟谱一样的哈、哦，大家要注意哦，他是大鱼的翅膀，翅膀，哦，翅膀，他不是翅膀，不对哈、哦，他是翅只有半拍嘛，所以是大鱼的翅膀、哦、啊，翅膀两个字记住哦，把气推多一点，气多推多一点哈、哦，好来，已经代表过，啊，好悲苦啊。已经太辽阔。啊，你太的是你讲断音不断气哦。对，做太辽，太辽两个字都是做断音不断气。两句都。对，它谱上面没有，没有附点哦，但是周深是这样唱哦。好、哦，已经太辽阔。好、哦，他是这样唱的哦。哦，啊，你唱是好听哦，他把它跟谱做一个不一样的感觉哦，他做一个断音不断气啊、哦，来。我松开时间的绳索，注意哦，哈，锁一定要把那个韵脚音轻轻的唱，好来。怕你飞，来这边哦，很容易唱错，就是，哎，就会怀疑。怕你飞，不对，它是怕你飞，一个音而已。怕你飞，怕你飞，换气。一个音而已哦，千万不要怕你飞啊，那个糟糕啊 哦，不是飞，不对哦，怕你飞烟去，怕你飞换气，花可以演气两个字换气，演气哈、哦，演半拍去一拍，哦，演半拍去一拍，怕你飞烟去，烟去，烟去。哦，烟曲，烟曲，烟曲，对对对对，好来，怕你的，怕你的，换气，好、哦，怕你两个字一拍，你一个字一拍，怕你的，怕你的，啊、哦，还是这样，怕你的，我而去，又换气，我而去，换拍，换气。我两个字一拍，去一个字一拍，哦、啊，这边都是做这样的感觉，啊，所以阿尼玛就很容易抓到换气点，他只要一拍就是可以换气，嘿，很容易去抓到换气点，好、哦、来，怕你离我而去，哦，怕你离换气，我而去换气，来，一起来，怕你离我而去，小胆大喽，看起来，来，搁一看，怕你离。我而去。对了，对了，爱情了，来。更怕你，更怕你。你一拍哦，更怕两个字一拍。更怕你，换气。更怕你，更怕你，更怕你，永远停留在这里。更怕你的换气。对，更怕你换气，然后永远停留在这。哦、都没有没有没有不到还没有道理哦，永远停留在这都是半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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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每个字都是半拍。永远停留在这，永远停留在这都是半拍嘛、哦、一直到你是三拍哦，哦，所以这边是没有换气的哦，我是把它分开唱哦，但是不是代表你们待会可以换气哦，它不是哦，啊，永远停留在这里，哦。注意哦，离三拍哦，永远停留在这里。对，是这样子哦，哦，永远停留在这里。每一滴，来，每一滴哈、哦，每一两个字一拍，滴一个字一拍，然后滴之后换气。每一滴泪水，泪一个字啊。哦，泪半拍，水一拍，啊、哦，泪半拍，水一拍，所以它是每一滴换气，泪水，泪水换气，泪水多像你，多像两个字一拍哦，两个字加起来一拍，你一个字一拍，啊、哦，
然后你之后换气，多想你流淌去，去两拍哦，哈，流淌两个字一拍哦，两个字一拍哦，然后去一个字就两拍哦，所以它是这样哦，每一滴泪水多想你流淌去，去去哈、哦，它韵脚音是雨，不是一。不要用一哦，你要用鱼，用鱼。多想你流淌去，轻轻去，哦，去，轻轻，然后韵脚音拢爱轻哦，哦，来。每一滴泪水，泪水，泪水，泪半拍嘛，哈、哦，所以不是不能泪水，按来小等哈、哦。泪水，泪水，多想你。流淌去，去，倒流进，倒流进，换气，倒流进，倒流两个字一拍，进一个字一拍，倒流进天空的海底，倒流进，倒流进，我换气吗？有，有换气，我没吓到你，有啊，我吓，倒流进，换气，换气。倒流进，换气。倒流进，天空的海，来，天空的海，都是各半拍哦，所以它是天空的海底，底啊、哦，底四拍哦，四拍哦，所以它是这样哦，你好。倒流进，天空的海底，是，对，没有错，哦，哦，四拍哦。啊，四拍你们要注意的就是你们的韵脚音，每当搞完就挡大嘞，每当倒流进天空的海底，爱不好听，记住，每当滴，韵脚音每当才挡，哦，倒流进天空的海底，要轻音，对，韵脚音要轻，来。再来才是这一首歌，整首歌最难的。刚刚教的这个哈、哦，都是很简单，哦、然后它两段两哦，对，没有，它第二段哈、哦，来，同学注意，看这，看看北方哈、哦，来，它第二段哈、哦，为海浪无声开始笑笑笑笑笑，笑到这。怕你离我而去，原来你，他是唱这边哦，不是更怕你哦，挂号这边第二段。原来你来生就顺于天气。啊，你讲义已经完无啊？你现在对对对，把它写上去，把挂号这边哈、哦，再讲义写上去哈、哦。永远就属于天气。哦，他唱法都一样，只是歌词不一样。他第二段，哈、哦，然后第二段到最后哈、哦，不也不是倒流进，不是哦，他是倒流回。最初的相遇，哦，注意哦，第二段他是唱这样哦，哦，第二段就是这两个地方做变化而已，其他都一样。倒流回那个回要换气吗？换气，跟倒流进一样。倒流进也是换气嘛，倒流回也要换气哦，哈。倒流回最初的相遇，一几拍？四拍，一样是四拍。倒流回最初的相遇。好，再来才是最难的哦。他第二段唱完会有一段间奏，会有一段间奏，你好，你该注意啊。这段他都有讲哦，要用气去推哦。丹田这边要很用力哦，要一定要用气推，因为你要用扎实的声哦。到这而已，鸡鸡到这你就破了，你就中了，还怕破声，所以一定要用气音去推，它是用气去推会变这样，但是要紧的哦，不然这个声会飘走，这个你哦，来，所以
所以加吼，咱做个练习哦，用气去推。对，然后再来。喂。喂。他的。就是假音了，要用假音，转假音，气音转假音。哦，来，再一次哦，我们一起唱哈、哦。有没有注意？这边要变成假音的一个推法，变成假音，气音转假音，然后再来，又回来气音。哦，啊，我拢无讲了换气点，它是这样哦，换气，换气，换气。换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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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最后这边才是最难的了。啊，最后这边的啊才是最难啊，然后再来就是麦克风在这边，麦克风不要拿太近，拿远一点。你看明没？哦，你听原唱嘛是哦。演唱他这边、哦、有人帮他合音，阿歹咱笑无人甲咱合音嘛、哦，但是要注意，他不是拿这么近，不是，他虽然这个声音是轻的，但他也是拿得很远、哦、他是，他是这个感觉哦，而且尴尬哦，你提得远哦，哦，注意哦，您笑到这嘛是同款哦，唔当甲我麦克提上近，讲啊这个轻轻啊笑，我提较近呢，不对不对，这边要拿远。哦、所以整首歌最难是在这边、哦、我们再唱一次、哦、不是哈，是哈。